人生无非就是我笑笑别人，别人会笑什么。自从黄晓明认爱小十五岁网红叶珂后，叶珂成了话题人物，一举一动都被外界放大解释。唱五百什么？什么什么难得岂有罗，这些猥琐的歌，你有什么资格评价伍佰？日前叶珂又失言，让中国网友炸锅。不过黄晓明倒是看得很开，近日出席活动护航女友。如果我的事情能够让大家乐呵一下的话，那其实这也是一件很乐呵的事，不是吗？人生无非就是我笑笑别人，别人会笑笑我，所以大家一起加油吧，努力。这番话被视为是在回应近期的舆论争议，不过不少网友不买单啊，很酸，都变成一个笑话了还乐呵乐呵。你女友这样诋毁别人，难道不应该道歉吗？